感冒流感好了，咳嗽不停，给你说几种好喝的水。第一，感冒引起口干咽痛、咳嗽，咳黄痰，可以把贝母5克碾成粉，甜到挖掉梨核的梨中，川贝母清热润肺，梨也有润肺的作用，连梨带贝母和炖出来的水一块吃，可以清热润肺，止咳化痰。如果喉咙干痒干咳没有痰，可以用百合10克，梨1个煮好后加1勺蜂蜜，而百合养阴润肺止咳，蜂蜜也能润肺。而第三，如果咳嗽、咳白痰、鼻塞流清涕，多见于外感风寒引起来的咳嗽，可以用白萝卜加生姜切片，再加几个大枣一起煮水喝。点赞转发给您身边需要的亲朋好友吧。